面对健保开放投保期，65岁以下的民众有哪一些注意事项？德森新闻特别联手华兴保险，由个人健康保险的规划师来详细解说。以下哪家保险公司在个人健康保险市场没有提供健康保险 ？A. Anthem Blue Cross， B. Kaiser， C. United Healthcare， D. HealthNet。正确答案是 C. United Healthcare。那针对于个人健保市场，也就是65岁以下的个人健康保险市场，其实呢，在市场上提供健保福利的保险公司并没有那么的多。那比如说像我们屏幕上看到的 United Healthcare 是没有包括在65岁以下的个人健保市场。所以如果您是从团保或者是正在使用齐英健保，有听到这家保险公司，它并不一定在个人健保市场。但是呢，像蓝十字啊、HealthNet 啊、Kaiser 这样子的保险公司，他们其实在个人健保市场做的还是蛮不错的。那像蓝十字保险公司在2020年会回归到南加州，在洛杉矶县、圣伯纳蒂诺县还有 Riverside 地区，那他们有这个 HMO 计划回归。那包括像 HealthNet 这一家保险公司，在2020年度整个南加州地区的保费都非常非常的好。那不管你是在做续保啊，还是说是要打算在明年有一个健保计划的转换，其实都可以在现在来到我们华兴保险来看一个价钱。那因为现在做的任何申请都可以在明年的1月1号生效。当然了， Kaiser 作为一家传统的老公司，它的健保福利当然是没得讲，它的医院医疗系统也是像我们在国内或者是说在台湾这样子综合性医院的看诊，所以有各种各样的这个关于医疗保险方面的问题，也欢迎您随时联络我们华兴保险。稳在加州亚裔市场当中规模最大的全方位保险经纪公司华兴保险，华兴智多星系列报道，下一集将继续来探讨健康保险，欢迎观众继续锁定。